三托儿刮起17级狂风，码头游艇剧烈晃动，船员在甲板上几乎快走不动，游艇的缆绳在空中狂甩，看似固定得很牢靠，但没想到还是出事了。疑似 hold 不住游艇跟缆绳拉扯力道，金属缆桩竟然被连根拔起，接着狂甩狂砸，刮伤船身。2000万游艇破相了，船主来看船傻眼又气愤。很明显锈蚀的痕迹哦，螺母在上面其实是拉不住的，刚好打到人，那个一定是非死即伤。事发地点在高雄的3号船渠，游艇工会控诉缆桩只固定在表面，导致螺帽生锈，指控如同豆腐渣工程。因为主要是它的工法是一个错误的工法，光靠两个螺母电焊在结构体的表面，那这个拉扯久了它就会产生疲劳。游艇工会也质疑3号船渠未来正式营业，一艘游艇一天停泊费最高10000元，一年至少200万起，但设备却不到位，接下来的游艇展如果发生意外恐怕会闹出大笑话，但海洋局出面驳斥。那由于风速过大，那仰角拉坏的游艇尺寸呢是45尺及50尺，已经超过了原设计的规范，那其他42尺以下的游艇呢，则都没有问题，也没有损坏。原来船渠设计给长度42尺以下的游艇，但这回受损的游艇分别长45跟50尺，尺寸超标，疑似无法取得赔偿，数千万元的游艇被刮成大花脸，恐怕只能自掏腰包花钱善后了事。记者宋美成、王淑红高雄报道。